就是人和人之间的合作，这是论坛最重要的意义。现在这个社会是一个信息社会，大家呢看什么听什么都非常方便，图像、音频、视频也都非常多啊。那么在这种情况下，为什么还要举办一个这么大规模的论坛？人类在发展的过程中，不断要面对新的问题和挑战。那么应对这些问题和挑战，最重要的一个途径就是合作。这个合作呢，包括国家与国家之间的合作，城市与城市之间的合作，组织机构之间的合作，还有公司之间的合作。这么多的合作，就是人和人之间的合作。素不相识的人，非常忙碌的人，怎么能够在一段时间让他们相聚在一起呢？这就需要一个非常强有力的平台，就共同关心的问题把一群人聚起来，让他们之间产生这种信任，这是论坛最重要的意义。第一个方向呢，我觉得就是更加接近创新的源头啊，就是如果说20年以前的这个孵化是都是比较成熟的技术把它产品化的过程，那么现在的孵化呢就更加向前端靠，就在科研成果早期啊，我们就有孵化服务体系的介入，起到一个比较好的支撑作用。第二个特点就是原来都是专业的孵化机构做专业的孵化器啊，那么现在有一个趋势就是一些大企业也开始加入进来。第三个趋势呢，我觉得就是更多的向硬科技发展，只有这个硬科技这个基础垫的坚实，那么那不同的商业模式才能发展的好。最后一个趋势呢，我觉得就是国际化。那今天呢，我们得集全世界的资源，才能帮助一个国际化的企业这建立和成长还有成功。欢迎来到中关村论坛。